亲爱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伫这个地动的行程中，牧师即时来为你祈祷。伫诗篇46篇1节到3节安尼讲：上帝是阮逃闪的所在甲困难，也是患难中及时的帮衬。所以地虽然变迁，山虽然摇动到海中，其中的水虽然哗哗好野涌，山虽然因为海涨摇拽，阮也无惊。咱做伙来祈祷，行程中甲阮同在，互阮无惊的天父，阮感谢你。主啊，伫这台湾发生大地动，一个所在有灾情传出的时，主啊，求你即时甲阮三个伫地，互阮有对你来的属天平安。主啊，你是阮坚固的石盘，你是阮的避难所，你是阮患难中的帮衬。主啊，伫这个地动也未完全停止，即时阮的心犹原无法度平静的时，主啊，求你的平安临到阮。主啊，因为你是阮逃闪的所在甲困难，也是阮患难中及时的帮衬。所以地虽然变迁，山虽然摇动，总是阮也无惊，因为你要甲阮同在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求主这个时，互咱有伊对天来的平安，互咱每一个人落定伊的固守。虽然地会摇动，虽然在行程中，咱会伫迄个心无平安，总是咱的主，伊永远要互咱对伊来真正的平安，也要固守咱、保护咱，甲咱三个伫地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